总统亲自蹲在地上与国防部商讨兵役延长版本，字句斟酌修改方案，显见这重大政策推展蔡英文有多谨慎。小英其实非常坚持要做这件事情，那甚至他们甚至是会在那个总统府就大小声这样子，然后甚至那种让那时候是苏院长然后赖副总统都会觉得有点瞠目结舌，就是哦，原来小英是这样跟他的幕僚去讲话，他不害怕跟别人辩论。要把方案改到好，最后说帖改了56次才端上桌。当时的民进党正恰逢九合一选举大败，社会气氛其实有一点像2018年民进党整个地方选举大败，然后他要推同婚，其实是一样的进退两难。然后他的幕僚其实分两派，有一派就是说我们现在没有整个政治动能去推那样子的事情，然后但蔡英文的个性就是这个样子，就像他推同婚一样，他觉得这件事情只要是对国家有利对未来有利，然后就必须得要去推，不为中国强权，同样也不为在野反对，这股冷静反倒让台美关系写出新页。讲说蔡英文的外交，还是说他是8年掉了多少邦交国，然后就说他其实不及格的。可是其实你反过来，你去看我们的台美关系，那个其实是从那个台美断交之后，达到一个史无前例、最融洽的一个状态，遇到压力不屈服，得到支持不冒进，其实这一句话正恰恰代表他的那个外交政策。台美关系的柳暗花明，包含2016年蔡英文和川普通话，以及佩洛西访台上演最多人注目的降落，到后来与时任美国众院议长的蔡麦会，这点滴都是信任的累积。他其实也没有因此就敲锣打鼓，就是说哦，我跟川普通上电话，林鹤鸣他也讲了一个比喻非常的生动，他就是说哦，那个很像哦，就是那个美国，就是那个就是他给我们很好的信用额度，可是那个蔡总统他没有去乱刷这个卡，没有把它刷吧，还会把那个外交红利利息退还给你。蔡英文掌握自己的外交步调，打开台湾向世界的道路。镜新闻综合报道。